今日姊妹大家平安。今日是2024年5月7日。今日的经文是诗篇93篇，申命记第11章第1节到17节，提摩太前书第6章13节到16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至关主上帝。以前总是常常听到教会内底信仰的长辈咧传讲宣教师的一寡趣味的代志，特别是因用这个有腔的口音讲台语的时阵所闹出来的笑话，比如讲伫山顶的部分，伫耶稣伫山顶教死人。但是因为口音的关系，宣教师就讲耶稣伫山顶教死人，然后还有伊伫的新约讲起来就拢有小可造证的造作，讲拜骹呢，就互你行去，对台语来讲，这是死去的意思；稳固的就互你得去，生命的就互你光去。这个光去嘛有另外一个赞处的意思。另外一句话，伫这个报道会中间时常会听到的，就是讲，这个外国宣教师用英语讲的时阵讲 ，Jesus is the greatest。伊的意思讲，耶稣是迄个上伟大的。但是呢，伫迄个信主。来担任翻译的人直接翻讲耶稣是上大尾。虽然这的话拢互咱会笑啦但是呢，其实因所传讲的内容是严肃的，是真实的，是充满着上帝的疼甲怜悯。忘掉得救的人，就必须爱时常来遵行主上帝的规律、命令甲诫命，并且爱记得伊一切的教示。申命记第11章第1节到17节来讲上主的伟大。恁着听上主恁的上帝常常遵守伊所吩咐恁的规律、命令、诫命，恁着知我今日是对恁，毋是对恁的惊字讲话。因毋知，嘛无看到上主恁的上帝的管教伟大，伊大溃烂的手甲伸出来的手骨，以及伊伫埃及对法老甲埃及全国所行的神迹，甲伊安怎来对付埃及的军兵、战马甲战车，就是伫对入恁的时，安怎互红海的水甲因淹死，彻底甲因消灭。佮恁来到伫这个所在以前，伊伫旷野安怎来款待恁？佮伊安怎来对付路边的后代以利亚的囝大丹甲阿比兰，伫以色列的面前，互地开喙吞灭因的家属、因的布片，以及因所有的奴仆甲精神。只有恁真目睭看到上主所做一切伟大的作为。应允甲警告，恁着遵守我今日所命令恁一切的诫命，恁才有气力入去占领恁要过去承接的地，佮互恁会当久长徛起伫上主立誓要赏赐恁的列祖甲因的后代的地，就是迄个流年甲蜜的地。恁要入去承接的地，甲恁对遐出来的埃及地无共款。恁伫遐的菜园着也种植，打水车管压
毋过恁要入去承接的地是有山谷，也有雨水润泽的土地，是上主恁的上帝规年遍天在照顾。目睭常常在看顾的地，恁若真正顺叹我今仔日所命令，恁会改命，听上帝恁的上帝全心全意服侍伊，伊就要照着恁的上帝，恁的土地落春雨、秋雨，互恁通收成五谷、新酒甲新油。嘛，互恁的产业发草，遍通饲这个精神，安尼恁就要得到饱足，就谨慎接免恁的心受袂歇，离开上主去服侍敬拜别个神明，直到上主对恁发大受气，将天关密无落雨。地无出产，恁就会真紧伫上主赏赐恁水的地来灭亡。因为上帝是至绝的上帝，咱无其他的通靠，所以咱就应该爱来敬畏伊，来学乐伊，来顺服伊，来遵守伊。保罗伫写互提摩太的批信中间嘛咧讲着。提摩太前书第6章13节到16节，伫赐活命互万民的上帝，甲对本着不列得人宣认美好信仰的基督耶稣面前，我吩咐你着遵守所领受的命令，无欠点，无通嫌，直到咱的主耶稣基督个显现的时。伫时机成熟的时，迄位应该受称赞独一无二的主宰，万王的王，万主的主上帝，要互伊显现。上帝是独一未死，伊伫人踮伫人未通君晚的光明中间，无人看见伊，嘛无人会当看见伊。完尊归甲永远的主。还甲恁三个弟弟，至关的上帝是咱唯一的倚靠，咱应该爱称赞伊。基督徒选择这唯一的仰望来倚靠，领受这唯一的光，生命就无搁再活伫黑暗的中间。诗篇93篇，上主做王。上主做王掌权，伊用威严做三称。上主用威严做三称，用气力做大侠。伊建立世界，世界永远袂摇动。你的宝座古早就建立，你对伊永远就存在。上主大水一定会夜涌，大水夜涌出大声，大水夜涌哗哗吼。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赢过海洋的大涌，抵过大水哗哗吼的声。上主你的改变确立袂改变，你的殿神圣直到永远。感谢主拯救阮，赏赐唯一而且是至高的救恩，阮会通信靠，求主帮助阮。用恶乐的性命来赢基理的光，领受主救恩对至关的所在所赏赐的。感恩基督靠主耶稣基督生命救，阿门。